大家好，我是小韩，欢迎来到民航食艺。现在是小米椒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价格便宜，一斤在2到3元之间。小米椒呢，是一种季节性的辣椒，对于喜欢吃辣的朋友都不陌生。小米椒虽然平时用来做菜的量不多，但少了辣味，又觉得一道菜失去了味道，真是无辣不欢。一般喜欢吃辣的朋友，一次性都会多买一些回来保存着。因为过了这个季节，要想买小米椒就很难买到，而且这个季节的辣椒是辣度最高、口感最好的时候。但是很多朋友买回来的辣椒都是直接放入冰箱保存，用不了多久就会坏掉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2个保存新鲜小米椒的方法，放1年都跟新鲜的一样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把买回来的小米椒放入大碗中，加入清水，把小米椒多清洗几遍，清洗干净。洗净后控水捞出来，放在小簸箕里面。跟着用剪子把小米椒的根蒂剪下来。因为小米椒一般开始脱水的时候，都是从顶部的辣椒蒂开始的。我们剪掉之后，不但减少了保存位置，还可以防止小米椒后续脱水。这里切记不要用手掰根蒂，用剪子剪可以保留根蒂少许的一部分。不要破坏辣椒部分，不然容易滋生细菌，导致小米椒腐烂。而且也不可以在清洗之前剪掉根蒂，这样的话水分就会进入辣椒的内部，清洗后水分不容易晾干，会直接影响保存。我们在挑选辣椒的时候，一定要选择这种色泽鲜亮、饱满的，用手一捏比较硬的小米椒。这样的小米椒呢，储存起来，口感和香辣程度才会被很好的保留下来。如果用手一捏比较软的，或者是辣椒有裂缝的，这就说明小米椒已经不新鲜了，或者是已经坏掉了。这样的小米椒都不适合用来保存，一定要跟着就吃，放时间长了就浪费了。全部剪好后，就放在这个小簸箕里面，把它铺平整，放在阴凉通风处晾干水分。切记不要用太阳暴晒，会把小米椒晒蔫了，这样不仅影响保存，而且口感还不好。像这样，小米椒的水分就已经全部晾干了。我们把它装入大碗中，往里面加1勺油，把它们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使每一个小米椒都均匀地裹上一层薄薄的食用油。加油呢，可以隔绝小米椒接触空气，防止小米椒氧化，同时还可以锁住小米椒的水分。这样处理出来的小米椒，营养成分就不会流失，在保存的过程中，吃的时候口感也就不会有变化。接下来准备几个塑料瓶，瓶中一定要保证无水分。再将处理好的小米椒装进塑料瓶里面，因为塑料瓶的密封性比较好，用它来装小米椒呢，比保鲜膜和保鲜袋都要实用，而且非常的方便，需要吃辣椒的时候直接倒出来就可以啦。全部装好后，盖上盖子，密封起来。如果在1到2个月之内可以吃完的，就直接放入冰箱冷藏室保存就可以。要是时间更长的话，就放冷冻保存。冷冻保存
也不用担心小米椒会粘连在一起。只要在储存之前把水分晾得足够干，小米椒是不会因为冷冻结块而粘连在一起的。在取出来的时候也不用解冻，直接取出来就可以。不管哪种做法，口感都跟新鲜的一样。这是小米椒的第一种保存方法。接下来分享第二种保存方法。同样，把洗干净、晾干水分的小米椒放菜板上，把它切成小块，大小随意，就根据平时的喜欢来切。在切辣椒的时候，建议戴上一次性手套，防止辣到手，或者不小心触碰到眼睛。观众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了，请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帮忙转发一下吧。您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，非常的感谢。切好之后，把它装入一个保鲜袋中，排空气，把它密封起来，直接放入冰箱冷冻保存。这样吃的时候可以随吃随取，特别方便，吃多少取多少。不过取出来以后，一定要将袋子收口处拴紧实，继续放冷冻保存就行。小米椒的这两种保存方法，不管哪一种保存方法，都是非常的简单实用，一年四季都可以吃上新鲜的小米椒，一次性可以多保存一些，这样再也不用担心市场上的小米椒涨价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。我是小韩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